军事方面呢是有这么一些概念，要简单讲一下。首先就是那个军事方面，那个军队上，他史料里面经常提到说元朝有四种军队，哪四种呢？就是蒙古军、探马赤军、汉军和心腹军。这四种军队说的是什么？说的是他那个军人的来源，来源于不同的系统。他有四个军队的来源的征发系统。蒙古人、蒙古军就很简单，就是说草原上的那些蒙古牧民，他们一般来说是军政合一的，就是他平常就在家放牧，有事儿他就会去打仗，当然他们打仗也都很厉害，因为他们是有狩猎那样的一些技术什么的。那个第二个探马赤军呢，就要讲一讲探马赤军呢，过去引起很多讨论，探马是到底什么军，挺奇怪的，现在研究的认为探马赤军也是蒙古军的一部分，但是它是一种特别的蒙古军。他从草原上那些部落里边呢，他抽了一些人出来，抽出来干什么呢？把他变成特种部队，一个是作战的时候呢打先锋，或者搞侦察，再就是打完仗不回家，在当地镇守。因为你一般的蒙古人、蒙古军在过去西征啊什么也好，灭金也好，打完仗人家是要回家的，要回去放牧的。但是呢，有些蒙古人不行，已经被编入了一个特定的一个组织，你们就不能回家了，你们就在这镇守吧，给我。过去那个上次讲那个窝阔台，陈善的儿子，他就讲我在位有几大功劳，有一个就是说我建立了探马赤系统，我打完仗不是说打完就完了，我是在那留兵镇守的，这就是探马赤军。探马赤军呢，其中主要也是蒙古人也比较多，也但还有一些别的民族。第三个是汉军，汉军就是北方汉人那边抽出来的这些征发的军队。第四个是心腹军，是南宋的投降的部队。在实际的军队配置上，这几种部队实际上又可能会被混编，特别是后三种。那么他可能有些人呢就被放到首都周围，变成中央的宿卫军；有些人被放在地方上一些重要的据点，被变成地方镇戍军。但是中央军也好，地方军也好，它都是来自这几个系统，有不同的来源。这就是军队，这个我们也简单讲讲，因为这个讲多了也比较复杂。下面我们讲民族关系、对外关系。民族关系呢，这方面的资料大家可能也都比较熟悉，就是有个四等人制，就是把这个，因为他地盘也大，人也多，他把这些人呢分成四个等级。整个蒙古高原上这帮人，当年成吉思汗建国的时候，凡是已经被他征服的人，这些人就是蒙古人。随后在第二波征服的，主要就是西北这边的，啊，什么西夏一直到什么中亚、西亚，就是西征打的这帮人，这帮人是第二等级色目人。色目人的意思，它的含义是各色名目，就是说那个，各种各样的。这个色目的色呢，是种类的意思，各色，目是名目，就是说那个各种类型的人。色目人里面非常复杂。过去有人问我了，说色目人是不是说这色目人都是印欧人种？他那眼睛是蓝色的，或者叫色目人？啊，我说这个倒不是，为什么呢？因为色目人里面有好多不是印欧什么人种的，你像西夏人，那就是那个汉藏语系，这是应该是说黄种人，他眼睛也不蓝，所以那个色目人不是那个意思，色目是各色名目的意思。第三等就是北方的，原来金朝管内的居民，包括汉人、汉族，包括契丹、女真这些人，他都被定成汉人这个等级。第四个就是南方这波人，最晚被征服的，总之是谁最早跟着我，谁靠前；谁最晚参加，谁就靠后，这么一个理念。这个它就是比较那个，这中间就有好多的民族歧视、民族压迫了。就是说，元朝作为一个少数民族王朝，你照顾本民族啊，这是也可以理解。肯定本民族是你的主要的依靠的统治力量，然后你可能有很多优待的。那不光他呀，别的王朝也都这样。但是呢，元朝和别的王朝相比的就很不同，就是说他这个民族等级、这种民族歧视、民族压迫，就特别直接。就是好，一个是他比较厉害，就好多东西，就是说在别的王朝可能会不那么歧视，他还是很歧视。那么别的王朝可能会拐点弯儿，表面上咱们还平等啊什么的，那他不拐弯儿，就上来就是一看就很不平等，就是所以给人一种很强的这种民族色彩这样的一种这种东西。这个呢是他后来政权也不太稳定，到最后跟这还是有关系的。所以到后来元朝灭亡的时候呢，有人好多写的书里面就批评说元朝你们。灭亡也不奇怪，就因为你们虽然统一了这么大的国家，但是你们在管理方面，你们还是心胸不够开阔，你们太搞小圈子了，老是你们这几个人，关键职务也不任用汉人，也不让汉人参与重要的决策，反正就是也不给人家那个做官的机会，所以这个好像什么什么地方都是照太照顾你们自己，而对汉族其实说这个，而且有点
太过了，所以才引发这样的一些问题和矛盾什么，所以以后都对他有批评，这就是四等人制。四等人制，我还说一下，就是那个。对，我讲个故事，这个过去也给人讲过，就是我们知道著名的那个历史，著名的那个作家金庸，金庸先生呢，因为他来过北大好多次，我有一次还有机会和他聊了几句，他问我搞什么的，我说我是搞原始的，他问我个问题，他说这个四等人制是哪年颁布的？他说我搞的，他说我写小说写这么多年了，我怎么也查不到是哪年颁布的四等人制呢？我就告诉他，我说这个不是哪年颁布的，因为它这是一个慢慢形成的一种习惯的东西，它不是一道法令，而是一个一套一整套做法，是慢慢形成的，不是说某一年宣布从明天开始我们实行四等人制，之前没有，那不是这样的。所以我还给他讲了这个，它就是这样一个特点，它不是一个单向法，而是一个一整套的做法的一个概括。那么四等人里面呢？蒙古、色目这两等人是靠前的，这两等人呢都是对中原人来说，他都是少数民族了，但他们其实恐怕也区别也还是有一定的区别。那么蒙古人他都是草原上的这个居民，他们的那种形体特征啊、相貌啊，那个在当时的那个人的记载都有反，都和今天差不多了。就是他们的一些长相啊，比较跟现在的蒙古族当然是比较一脉相承的。那么色目人呢？相反，他就可能来自西边的。虽然说色目人刚才就说了，色目人并不是眼睛都是蓝色的，但色目人的确有大量的人是来自那个印欧那个系统的，印欧语系的，包括那个波斯人、阿拉伯人啊、中亚、西亚那边，甚至有一些欧洲人。它里面的那个大量的人都是高鼻、深目、多须，是那样的一种，这样的人呢，色目人恐怕这样的人会比较多。就他们，我想在元代的人可能。你要出门那个碰到几个穿着打扮和汉人不一样的人，你看看他长相，大概你会判断出他是蒙古人和色目人。应该不是说百分之百准，但应该能判断个差不多吧。就是这两部分人还是不太一样的。那么整个元朝这个民族关系呢，到对以后的影响，就是形成了我们今天中国的两大民族——蒙古族和回族。因为蒙古，我们说蒙古最早只是草原上的那个一个部落，草原上那么大，它只是一小块，这块人叫蒙古，别人不叫蒙古。但到成吉思汗统一以后呢，慢慢就都叫蒙古了。蒙古部把那些别的部都给消化掉了，大家都认这个蒙古这块牌子了。这就是以后的这个一个重大的对历史的影响，以后就是有了这个蒙古族了。而回族呢，回族主要就是伊斯兰教的大量的这个穆斯林的这个东移，因为伊斯兰教呢早在唐代就传到过中国，但是那个就不怎么顺，规模没发展起来。到了元代，这个比较人就多了，那个大量的这个穆斯林，这些穆斯林是这样，他本来的民族都不一样，他来自的地方都也不一样，语言也都不相同。他到了中国，他就靠着伊斯兰教来形成一个集团，这也是很独特的。这个在中国的少数民族里面，回族是和别的民族都不一样。因为他没有自己的一个说我是从哪块地方发展起来，这块地方就是我的，我在这地方土生土长，他不是的，他来自不同的地方。他甚至于后来他都统一使用汉语，他各自的语言都不用了，因为他语言并不统一，但是他就是靠宗教的这个成为一个共同的一个凝聚的这样的一个核心。这就是以后的那个发展的情况。当然这个回族你还可以讨论说到底什么时候算回族形成。那么在元代呢，大量的这个回族，就以后的回族，元代被称为回回人，这种回回人能不能算是一个很稳定的民族呢？这个就还有很多争论，也有好多人认为说元代这个不能算回族形成，最多有点萌芽而已，真形成的得到明代。这个也不管怎么着吧，反正就是无论如何，元朝这段历史呢是回族形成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阶段，或者至少是个背景。这就是这个民族的问题。我们讲讲对外关系。对外关系就是有两大方面，第一方面是打仗，第二方面是和平往来。打仗呢，主要限于忽必烈时期，因为忽必烈的时候呢，我刚才就讲了，他是还那个原来的观念还没丢掉，他老觉得必须得打点谁才行，不打谁的话显得我比我的祖先差，将来可能那个很没面子，所以他在灭了南宋以后呢，他叫对外用兵。对外用兵呢，那比较重要的一次是打日本。打日本，他给日本写的这个国书啊，现在还保留在日本的那个一个东大寺里面。这个国书的文字呢，在原始里面也都有。日本还是人家那个文物保存的比较好，这个原件居然现在还在。就是他写给日本国王的信，要求日本就赶快来朝贡。
因为什么呢？因为他觉得那个他不能比他祖先太差，祖先打农地方，他还得再打点新地方。就是我先来文的，文的不行来武的，我先来文的，你赶快来朝贡投降我，我说不定封你给我国王，一高兴你还可以相对独立。但是呢，日本人不吃这套，那个就是不肯前来朝贡，也不投降，于是就蒙古就去打了，打过两次，打的最大的一次是第二次，就是这个至元十八年1281年，当时呢动用了那个两支部队，一支部队从今天朝鲜的高丽国过去，一部分人呢从浙江那个宁波这一带航海过去，那批人都是一些南宋的一些军队，两支部队在日本的这个沿海暂时先住在一些岛上，准备伺机登陆。这个时候呢突然刮了台风，就最后被刮的那个一塌糊涂，然后日本就趁机这个反击，最后这支部队以惨败告终，败得很惨的。那这个作战应当说有点偶然因素，就是台风，这的确是他也没有预料，但是他自己有些问题，就是他那些部队呢也成分也很杂，有好多南宋的降军也不怎么想打，反正大概也如果一开始真能抓住战机早点打也说不定，不用台风之前就打了也说不定，但是那个反正最后结果是很差，就是惨败而告终，就没有打得成。这个事儿对中国来说不是什么大事，对日本来说是个很大的大事，比我们的抗日战争也不小。因为日本后来侵华，我们把日本叫日寇，日本的书都把这个事情叫元寇，可以去日本看看，那个这种出的书可多了。哦，一直到那个日看那个二战期间，我先看一个老电影叫《二海军》，讲那个就是那个二战期间日本的那个军队的建设的情况，它是那个。那里面的日本人出来就唱歌，唱的歌词就是什么我们打败了忽必烈什么这那的，那个就是大概我想那个电影一定反映这个真实，就是当在二战的时候日本一定会用这些东西呢作为一种民族主义的一种工具来使用，用来煽动也好怎么着也好，所以这个历史上像这样的历史，就因为当时如果日本打，如果没有台风，如果蒙古人真的登了陆会怎么样，那日本还真是很麻烦了，因为有台风的话还是救了他们一命，当然日本后来抵抗的也的确比较顽强，这就是当时的情况。整个忽必烈时期呢，我们就看他连打了好多仗，在灭南宋前后打日本几次，打缅甸若干次，打安南就是越南，又打占城就是越南南部，最远打到爪哇就印尼啊，就打得很远的，但是没有一次打赢的，他也挺丢面子的。为什么打不赢呢？因为就是说打这些地方的话呢，蒙古的长处没了，就是一个是他天气受不了，再就是他那个骑兵啊到那个热带雨林里面那根本就施展不开，所以他后来真是也没办法，后来很不情愿的在忽必烈死了以后战争就结束了，所以以后的皇帝不再打了，因为他就知道这个忽必烈那么大费费劲打都打不动，恐怕以后也不太好打了，所以这个对外战争主要限于忽必烈，忽必烈以后就没有了。那么和平往来呢，元朝地方这么大，跟到处都有和平往来很多，但是比较有值得一讲的是和欧洲，因为你和日本往来，和朝鲜往来，和东南亚南亚这些过去早就往来了，这倒没什么可继续，就是没什么特别的，但是和欧洲建立了一个直接的往来呢，这过去是没有的。之所以能有这个往来，就是因为那个蒙古西征，那一直打到欧洲，整个这个交通就比较顺了。那么早在蒙古国时候呢，教皇的什么使臣就到过草原，那后来呢元朝的那个中心进入了中原了，那欧洲的人也有过来的，最有名的是马可波罗。但是马可波罗这个人呢是这样子，他曾经有一些争议，就是因为他的书里面呢有一些漏洞和有一些明显的那个好像错误，有很多人怀疑马可波罗是假的，就是假冒的，就说这个书啊是编造的，是伪造的，压根儿没有这个人，或者说这个人根本没有来过中国，所以出过这种质疑的书，马可波罗到过中国吗这样的书。但是很多的人还是认为他来过中国，也出过这种肯定的书。我自己呢对这个问题没研究，但是我根据感觉我认为是来过的，因为马可波罗里面那些事儿吧，虽然说有很多不准确和错误，但是他还有很多那种很你靠编造你想象不出来的，他整个那个书反映的一种时代气氛是真实的。这个就是说因为我是搞这段的，我看了以后我就能感觉他的书里面的这个他就告诉我这就是那个时代，这个很难来论证，它就是这种感觉。刚才说的那个新史，就是那个井里面的那本书也是这样，我看了以后我绝对相信它是元代的，那种那个整个那个气氛就是元代的气氛。
这个很难说清楚，那就是你要伪造，绝对造不出那个样子。马可波罗呢，反正现在有一个，就是马可波罗，你也可以称为倒马派和挺马派。倒马的认为马波罗是假的，没来过；挺马的认为这个真有这人。挺马的有这么一个关键资料，就是在《永乐大典》里面，因为《永乐大典》里面呢，《永乐大典》是一部明朝官书，现在都已经残缺不全了。但是里面呢，有一条资料，后来被人发现了，就是说，在至元27年8月呢，当时呢，元朝中央政府派了几个人去伊犁汗国，去那个波斯啊，去访问，不是，就去出使，去送一个公主去结婚。在这个时候呢，马可波罗是跟着这几个人回去的。马可波罗呢曾经提到，我在什么什么时候，我跟着几个人从那个中国坐海船到了波斯，以后我又回欧洲。这事儿呢，他就这么说啊，谁也是不知道有影没影。突然到了1940年的时候呢，有人在《永乐大典》里面找到一条资料，说某年某月某日，我们派这几个人去什么阿鲁浑大王卫下，这就是波斯啊，当时就是伊犁汗国。我一看这仨人的名字，说马可波罗说的完全对，而且时间上都是对的。所以好像这就是一个挺有力的证据，说这个恐怕你像这种小的地方都不小心都对上了，这些地方他们编出来吗？就是好像是比较有力，当然还是有会有不同的看法了。就是说，对于马可波罗比较肯定的这种说法呢，就是这样一个资料。那不管马可波罗这事真假，那么但毫无疑问，元代的中西交通这种直接往来，以后还有好多事儿，就是它是不的确是不断的有人在往来。那么比较有名的是这样，后来有一个叫列班扫马的。这个人呢，中国史料里面根本没有他。他不是汉人，他是个维吾尔人，他是信景教，他就去耶路撒冷朝圣，顺便又去欧洲转一大圈儿。这个人呢，在西方有名，西方人编过他的书，但是这个人在中国一点资料没有，中国人不知道这人。后来呢，这个西方呢，根据他了解这些情况，教皇就派了个大主教到中国来传教，又建立教堂，又反正跟着挺忙活的。这个大主教。中国人照样不知道，一点也不了解这个人。只有罗马那边有信件、有档案，知道来过这么一个人。为什么呢？主要就是因为在欧洲，在那个时候呢，欧洲的基督教传到中国来呢，它的范围比较有限，它的信徒我们现在估计主要是一批色目人，色目人里面的一某些民族，大概它对于汉族、对于汉人没有什么影响，所以这些整个这些汉人全不知道。这几个人和汉文史料里面一点材料没有。但是再到后面一个事儿有材料了，因为到了这个大主教死了以后呢，那个元朝的教徒呢就觉得没有主教了，希望罗马再派个主教来。他们派了一个使团去罗马教廷，而且当时元朝的皇帝还写了信给罗马教皇。罗马教皇呢，因为派主教是个很大的事儿，他说需要筛选，他就让这些人先回去，说我们很快就会派来的。然后呢，让这些人呢先回到中国来，并且呢给元顺帝带一批礼物，就是一匹宝马，一匹马。这匹马，好，这个可就见记载了。这中国人当成一个外国来进贡，啊，有个好远的国家来进贡一匹，那个很好的一匹骏马，所以好多人写的诗歌啊，什么赋的来歌颂。他也不了解这个天主教、基督教背景，他不太了解。就是最后这件事儿，是中国有好多记载的，就是很老远的一个国家来进贡骏马，但是前面那些交往呢，汉文史料都没有记载。这就是元朝的这个基督教，其实在中国还是有些活动，只不过由于。